Hello 啊，朋友们，欢迎收看最新一期的节目。中国娱乐圈的艺人也被叫208万，是因为大家发现郑爽一天平均收入是208万，而很多208万们高傲自大的不得了。今天来盘点看看那些中国娱乐圈的208万们都在高贵什么吧。关于上综艺做家务的男人时，疯狂询问一个素人服务员，这是前任生的导演，我的少女时代闪光少女，快把我带走，哪一个好看？看过《向往的生活》吗？而服务员姐姐回答是不知道，而彭昱畅居然感觉自信和不可置信。但是有没有想过，更多的普通人都在忙生计，回家只剩下补觉，而没有时间娱乐了呢？何必大家都需要认识你呀？《新游记》一个真人秀节目里面，艺人们拿着高薪的综艺录制薪水去体验群众的生活，结果他们在节目里唉声叹气说好累呀，好辛苦啊，下一秒就罢工、迟到、作弊等等，整个节目只看到了208万们的高傲，甚至劝人辞职去追求自己喜欢的事情。但他们有没有想过，大家其实都要生活呢？这是他们眼中无法忍受的工作，是大多数人的日常和正常生活啊。无所谓喜不喜欢，我为了生活而已。我们这种人他没有很多选择，所以我也没办法。以及头抬到天空的张萌，在初入职场的我们里，有一位实习生兴奋地向张萌介绍自己看过张萌的许多作品，还帮忙转发了，却换来一句台词背多久了？从始至终也没有看实习生一眼。完美的夏天里，素人阿姨称赞明星们亲民，李文翰说我们都是民呀，本意是说艺人就是人民，不是高高在上的神，却换来其他嘉宾的嘲笑。张萌还嘲笑李文翰说你真傻啊，还有大肆被高傲的208万们嘲笑的女明星们，白鹿在奔跑回答冰箱里有什么说出了碗，随后被群嘲。郑恺一句怎么会有碗和沙溢的是剩菜吗？更是引发了更大的笑声。但是这明明是比较普遍的事情啊，却被208万们当作歧视，觉得人的冰箱怎么能放碗这种离谱的东西呢？而这把普遍的事情当成笑话来笑，真的好吗？我的天！洪雪儿在保障班的乡村，就因为不会吃鱼子酱被嘲笑，需要搞碗泡饭给你吗？你在吃瓜子仁吗？这两句话就表达出了在208万的心里，鱼子酱是高贵的，泡饭和瓜子仁是低级的。而洪雪儿一次过咬下鱼子酱也是 low 的。虽然食物有价格之分，但是用价格和吃法来分类低级高级，真的很低级了这个行为。而姐姐妹妹的吴婉中、刘仙宁就因为吃饺子和饺子蘸酱被嘲笑了。两个嘉宾大肆讨论刘仙宁会不会把饺子吃完，在刘仙宁尴尬的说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对我后，二人还持续大笑，直到刘仙宁终于受不了没吃完饺子。原来把饺子吃完和饺子蘸酱是值得被嘲笑的吗？那多少群众在他们眼里都是笑料了。刘仙宁拿起筷子加那个酱，然后去拿饺子蘸酱。比如微博职业粉丝在上海最低温度9度时露宿街头，就为了见到自己心爱的艺人几秒钟，从中国各地到现场，正是从上班后上学的时间里挤出时间，而微博方居然取消了红毯仪式，剥夺了那几秒钟难得的见面机会，甚至还威胁粉丝不离开的话就取消整个盛典。在这里只想说208万们，你们在高贵什么？没有粉丝，没有群众，能有看起来光鲜亮丽的艺人吗？不，根本不会有。好啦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哦。